误以为 Indonesia 是印度，不是哦 ，Indonesia 是印尼。哦，他们非常的慎重的来跳这一段舞，我们再一次给他们热情的掌声鼓励鼓励。 这段印尼的舞蹈叫做 Saman， 源自于印尼的雅济神，意思是要我们赞赏神的恩泽，通常作为迎宾的舞蹈。所以今天代表我们印尼的同学，欢迎所有校外，无论是校内还是校外，还是我们协东地区的所有社区朋友们，用这段舞蹈来赞赏神，也赞赏大家来我们中华大学20周年校庆的现场。这段舞蹈呢，开始呢跳得很慢，但舞者每隔一人或起、或伏、或弯腰，就宛如我们大海的潮起与潮落。 间隔开，就代表我们的潮起与潮落，代表我们印尼的朋友们，无论是白天或是黑夜，无论是潮起还是潮落，都热情的接待从那个远方来的贵宾们。 掌声鼓励鼓励！有没有看到？好像这个浪潮浪的海花一样，海浪一般的一阵一阵的扑向前方。
是个非常多岛屿的国家，所以这迎宾舞呢，用着象征海洋的松鼠来介绍从远方来的贵宾，让他们感受到一道意境。这个看到这一段民族舞蹈，就会想到就会想到海洋，想到印尼是一个非常多岛屿的海国。这一段让我感觉好像在 Michael Jackson 的舞蹈里面有看过，掌声鼓励鼓励！连起身都非常的慎重。来，有没有再次热情的掌声鼓励鼓励？我们要一个一个自我介绍一下，来。